尊敬的各位法师、各位同修、大德，大家晏昼好。我呢接收到大概有七八条的问题啊。估计呢如果用一个半钟头来解答呢，当然大家会有收益。但是啊，仲系唔够啊！大家听经收益大啊！我咧就想咧啊，两全其美啦啊！我哋用讲经啊，咁我头先咧睇咗大家嘅问题之后啊，我希望能够喺讲经当中啊，将呢个问题嘅答案啊附带出嚟啊。其实大家能够啊认真听经啊，听到最后啊，乜嘢问题都冇。如果冇听经，你肯定好多问题所以我哋咧仲系以讲经为主。我哋请大家打开《无量寿经》嘅经本，第五页，第二品嘅第五页。我嘅呢度经本系第五页嘅第一行。是这个版本第五页的第一行。得微妙法成最正觉。我们讲这一句先。我们上午讲这个八相成道讲到这里第六条是成道。前面的都是菩萨为我们做种种的事业，是随顺世间大家能够理解的这种途径。事缘呢修行学道降魔到最后能够成等正觉就是成佛。这个微妙法是什么法呢？在《维摩吉经》里面讲呢，微妙就是菩提。所以得微妙法呢，就是得到无上的菩提。这个菩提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讲的实际的理体。无量寿经里面讲话真实之际。就是讲我们的自性。自性能生一切法。本有见闻觉知。但是它又没有形象。它是非六根之所能够接触的。我们眼不能见，耳不能闻，鼻不能够嗅，舌不能够尝，身触摸不到，甚至连我们的意识都想象不到。是我们的思维之外的这个自性就叫微妙法你就真的叫做不可思议你不可思议你想不出来，当然就更加不能够意讲不出来所以我现在呢怎么讲都很难讲得出讲得明所以这个呢只能是大家意会了
超过语言之所能知，亦都超过我哋思维之所能知。咁你点样先能够知道呢？啊，唔讲又唔得，啊，讲又唔得，呢件事就难了。啊，呢件事谂又谂唔出。啊，咁应该点办呢？不可思，不可疑，唔系话呢个系我哋冇办法得知嘅，唔系呢个意思，系叫我哋唔好用思，唔好用疑，啊，就系不分别，不执着，不起心，不动念。当你嘅心啊回归到清净嘅时候，就喺呢一个时刻，一念不生，忽然领悟，忽然契入，咁你就能够见性。所以释迦牟尼佛成佛，佢系将自己所有嘅分别执着、起心动念，通通放下，咁佢先能够见性。六祖慧能大师亦都系咁样见性，见性之后嘅境界系一样，都系成佛嘅境界。所以呢个系佛法嘅修学嘅目标，就系明心见性。就呢度讲嘅得微妙法。你正入自性本体。成最正觉，得到的是无上正等正觉，就是叫做成佛。正觉一般是讲阿罗汉所证得的，他对于宇宙人生的认识是正确的，但是呢他还有分别，还有动念头，将念头放下了，分别都放下了，你就能够成最正觉。这个是超越阿罗汉，甚至超越菩萨成佛。所以成佛不是外求，完全是你将内心的一切的妄念放下，你就能够得到。咁得到之后，你亦都唔会有个得到嘅念头。你有得到无上最上嘅正觉啦，咁你仲未成就最上正觉，你仲有念头吗？所以金刚经里面讲话，正得佛菩提系归无所得。心经里面亦都系咁样讲，因无所得故，菩提沙陀。这个正得无上正等正觉，所谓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句梵文意思就是最正觉无上正等正觉。你正得这个境界其实是不可得，你有得的念头已经是错了，因此这个境界完全自然，没有任何的造作。咁呢个就系成就究竟圆满嘅佛道。所以大家提嘅呢啲问题，呢啲问题提初学可以提。点解呢？因为你唔明白呢，系要同你讲。但系学到差唔多，你就要慢慢将你呢啲问题放下。你执着于呢啲问题，说明你个分别执着唔肯放下。你话问题点嚟噶？讲到底咪就有分别执着咯，有起心动念咯。如果冇起心动念，冇分别执着，边度嚟个问题啊？就一开始我哋用呢个学佛答问嚟接引大家，叫做顺世间故。
啊，你有问题你就嚟问。其实系咩啊？你放下就咩问题都冇。啊，所以我哋老法师啊，之前喺香港佛陀教育协会亦都有学佛答问，啊，答咗几年，后屘唔答啦。啊，所以所有嘅问题咧都转到我呢度。啊，咁呢问题咧我系答，结果咧越答就越多。啊，因为大家见到啊老法师唔答问题啦，啊，所以都嚟问我。啊，咁我就常常啊用老法师早年嘅一个例子。啊，佢有一次啊去外边讲经。啊，讲到最后，本来有答问嘅时间啦，结果唔够时间。啊，咁啊，主持法会嘅呢个主持人咧，有啲心急。啊，冇时间俾人哋回答问题，点得啊？老法师啊，好有智慧。啊，佢话嗱，最后咧，我哋咧接咗好多问题，但系我哋冇时间答，我哋有个总答复。啊，佢话我知道你啲问题系乜嘢。概括起来六个字，叫做妄想分别执着。啊，六个字，我亦都用六个字嚟回答：南无阿弥陀佛。啊，你老实念阿弥陀佛就咩问题都冇啦。你仲有咁多问题就唔老实嘛。啊，咁所以咧，问问题嘅可以问啊，唔系话唔俾大家问。啊！你知道初学嘅人系咁啊，这个唔可以停住呢个境界啊。好啦，我哋再睇下面经文，这个系讲第七转法轮这个相。首先呢系总相啊。然后下面呢，总相下面分两小节啊，第一是请法啊，我们可以看啊这个科判啊，这个科判可能呢没那么细致啊，这个根七啊就是讲请法律，下面呢分身一总相啊，身一下面呢分任一啊，按照天干咁排列啦啊，请法。天人归养，请转法轮。释迦牟尼佛成佛啦，成佛当然要度众生啦。但系度众生唔系话自己出去啊，同人嚟讲啊，咁就得噶啦，要有人请法先得。啊，法咧一定要请嘅，唔请法啊。咁大家对法就唔重视，唔重视就好难契入佛法嘅真谛啊！所以咧，要有请法轮啊！咁佛出世系一件非常难得嘅因缘啊！喺佛在世嘅时期啊，系好短。但是佛不在世的时期很长。好像我们看到释迦牟尼佛在世先80年。79岁走。但是他不在世的时间就很长。所以佛能够示现成佛是非常之不容易。真是众生善根福德因缘成熟。咁我哋就要好好把握咁样嘅因缘。咁佛点解会出现喺世间呢？喺《法华经》里面讲，佛以一大事因缘出兴于世。咩叫大事因缘呢？咁我哋自己反观啦，就係我哋点解要学佛啦？我哋嘅动机喺边度？是不是说啊，佛门可以求升官、求发财、求做生意顺利、求子、求孙、求老婆啊，求个好先生啊，求呢啲啊，
就唔需要佛嚟啦，啊，天神都可以帮到你，啊，所以呢度问啦，天道系咪属于佛教呢个问题，唔属于佛教，啊，佛唔管呢啲事情嘅，啊，天人佢系修五戒十善四无量心能够升天，四无量心系慈悲喜舍，啊。但是佛呢他教我们啊不是说得人天的福报。啊你在这里想求升官求发财求子求孙啊求这些平安通通是人天福报。人的福报 啊都不是天的福报。天的福报是以后升天是天福。啊如果你只求人福求天福佛就不需要来。但是你如果个志向好高远啊我唔满足人嘅福报亦唔满足于天嘅福报我想要超越人天超越三界六道甚至要超越十法界。咁样嘅发心啊佛就嚟啦。啊所谓众生能感佛就有应。你个感系你自己心里面嗰个向往的事情啊你向往做什么、啊、所以我们学佛的动机一定要明确。啊既然学佛就要树立崇高的目标。什么目标啊我们要成佛。这个是无上的目标啊。啊能不能够成呢人人都可以成。佛教我们众生皆有佛性众生本来是佛既然你本来是佛现在想成佛有什么那么难呢这个本分是嘛啊俗语又说你登天难求人难求自己怎么会难呢啊求自己不难你肯求肯去修就得㗎喇。当然你有呢个想要修想要求佛道嘅呢个念头佛就嚟啦。佢为呢个因缘嚟嘅。呢、这个因缘就叫做大事因缘。唔系普通因缘。法华经里面讲为开示悟入佛之之见。开佛之见啊，就使你开悟，你明白宇宙人生嘅真相。呢个系佛陀教育嘅内容啊！啊，佛教唔系宗教啊，唔系迷信啊，佢系教育啊，教你乜嘢啊？宇宙人生嘅真相啊，你明白啦，就叫做开啦，开悟啦啊！佛呢负责开佛之见啊示佛之见示是示现俾你睇啊就咁同你讲你都唔明啊示俾你演示俾你睇啊所以佛身教言教啊咁我哋众生呢就要悟入啊悟佛之见入佛之见唔系你明白啦，啊呢、这个系理解上啊你嘅智慧开显啦。入系咩咧？入佛嘅境界，得到佛嘅受用。啊，《华严经》讲话众生皆有如来嘅智慧德相，但因妄想执着，不能证得。啊。我们本来有如来的智慧如来的德能神通如来的相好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这些通通自性本有但是现在被妄想执着盖覆了、啊、盖住出不来、
啊，冚住唔系话佢冇咗、消失咗，唔系，佢仲有，即系冚住咗。啊，依家就将佢开显出嚟。啊，好似个明镜本来可以能照万物。啊，但系咧，依家咧嗰啲尘啊，全部封住晒。啊，依家就要去将啲尘擦干净。啊，擦亮佢个镜面，呢个镜就可以照彻大千世界。啊，咁呢啲尘啊，就系妄想、分别、执着，将呢啲通通去除啦，你嘅自性啊就显现啦。啊，如来嘅智慧德相，你就得到。所以佛系为呢件事嚟嘅。啊，咁佢嚟啦，佢唔可以主动讲法，因为佛咧系。所谓不起心不动念啊，好似大庆啊，我哋睇下我哋大雄宝殿有大庆啊，你要去敲一下就可以响啊，嗰、那个好嘅庆啊，一敲嘅话可以响声好远啊，但系你唔敲佢就唔响啊，啊，所谓大叩则大鸣，小叩则小鸣。不叩则不鸣，好似明庆咁样，佛就系咁样，佛咧内心系空空，好似个庆系空嘅，咁先响得到，空嘅，佢冇任何个造作，你要去敲，敲系叫能感，佢就能应感应啦，你唔感佢就唔应，你唔敲佢就唔响，咁你要敲呢就呢度讲嘅天人归样请转法轮。呢、这个转法轮相是百相成道的核心。因为佛就是要来讲经说法的。所以你看他是释迦牟尼佛 ,19 岁出家 ,30 岁正道就成最正觉了。到79岁 ,49 年讲经说法转法轮啦。这个他一生里面最重要的工作最核心的部分。咁哪个去请他来转法轮呢？这里讲天人。这个天是天上的人啊，天呢有欲界天，有色界天，有无色界天啊，所谓三界啊都有啊，欲界天是有欲望啊，有财色名食睡等等这些欲望啊，越往上呢那个欲望越低啊，定力就越足。到咗色界天咧，欲望就完全冇啦。佢唔会有五欲。佢全部系禅定，禅悦为食。所以佢唔需要饮食，佢冇呢个欲望，更加冇男女。佢有身体，但系佢冇欲望。色就系有物质嘅。佢有身体，有宫殿。到无色咧，连物质都冇埋，冇身体，冇宫殿，冇任何物质环境，完全啊，我哋讲话零界，咁三界都有天人，天人通通都系恭敬共归依世尊，所谓天人归养，嚟请佛转法轮。在大智道论里面讲释迦牟尼佛成佛35日都没有在这个阎浮提讲法，阎浮提在我们地球上，就是当时印度一般讲法呢，他头三个七就是21日在定中讲花严经，参与花严经大法会的
是发生大事。啊，不是一般人，一般人啊参与不到。啊，都是在这个花园经里面讲啊，是放下了这个所有的妄想分别执着，入一真法界这种大菩萨，才能够有资格参与花园大法会。所以很多声闻缘觉成的弟子啊，这个时候啊都如聋如盲啊，不知道佛在讲什么，不能够领会。咁三七日之后呢，花严经讲完啦。又隔咗两个礼拜，第五个七嘅时候，佛见到冇人请饭，所以佢就自言自语啦。话我法甚深，难解难知。佛法太深奥。自性嘅道理啊，确实系一般的凡夫，甚至是二乘人、二乘圣人都不能够理解。所以怎样呢？不如呢就干脆入涅槃啦。众生业障深重，智慧不开，六道的凡夫心着于眼前的这些欲望的境界。阿罗汉声闻缘觉弟子呢着于这个偏空涅槃，都不能够正罪正觉。所以见到大家呢都没有这种发心想来学习，佛就想着涅槃了，离开这个世界。咁正在这个时候，菩萨他知道佛成佛是一件相当难遇的因缘。于是同啲天人一起落到人间，恭敬向佛顶礼合掌，请求释迦牟尼佛为众生转法轮，为我哋讲经教学。呢位老师好难得啊，唔可以随便要佢走啊！佢系来去自如啊！你走咗之后再揾又揾唔翻嚟啊！所以一定要揸紧机会。所以凡人啊，冇呢种智慧，唔识请好老师啊。有智慧嘅人，佢识得请啊，待众生请转法轮啊，众生有福啊！如果唔系啊，众生迷惑颠倒，造业受报，永远喺嗰个苦难嘅漩涡里边出唔到嚟。咁天人请转法轮咧，佛就默然受请。同意啦，然后开始讲经啦。所以从定中出嚟，先喺绿野园讲小乘法，讲四阿含，然后呢慢慢开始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咁样把弟子嘅境界向上提升。按照天台宗判教讲为五时说法。第一时是花严时，这个是一般人参加不到的。三七日中讲完了，将所有佛法的真谛全部讲出来。这个是一乘大法。但是一般人的根性不够啊，怎办呢？从最基础开始学起，所以佛开始讲的就是小乘，叫做阿含时。阿含时讲了多少年啊？讲了十二年，等于十二年级。他们学什么呢？学这些最基本的，譬如因果的道理啊，伦理啊，道德啊，
做人啊，做事啊，同埋点样去啊呢、这个啊养成我哋正确嘅世界观啊，人生观啊，呢、这个观就系喺佛法嚟讲四谛啊，同埋呢个啊正确嘅观念啊，所谓啊呢种四种观念。观身不净，观法无我，观受是苦，观心无常，四念处，包括三十七道品等等，都慢慢同我哋讲出嚟。然后咧，再同我哋讲，这个开始讲大乘啦，见到众生。经过十二年的教化，慢慢慢慢咧，基础打好了，我哋话扎好根了，扎好根之后，戒律亦都持得唔错了，因果道理亦都明白了，咁就要劝佢哋啊，发大心了，慢慢开始入大乘，所以跟住八年讲方等经。方等时，咁啊，方等慢慢将我哋嘅呢个境界开启啊，提升啊，好似《维摩诘经》系方等时讲啊，然后咧慢慢咧，大家都开咗大乘嘅心啦，发咗大乘心，再讲波若啊，波耶啊，波耶经，波耶。时有二十二年，等于是继续稳固我哋嘅大乘嘅智慧，波野就系、是、完全同我哋讲宇宙人生嘅真相，咁呢个二十二年嘅呢个根基啊，扎得非常之稳啦，大家嘅呢个大乘嘅智慧都开显啦，最后八年讲法花。讲涅槃，法花涅槃时，所谓开权显实，权就是方便，以前讲的都是方便法门，因为我们的根基比较低，基础比较弱，所以呢不可以跟我们讲得太高的东西，真实的东西先慢慢来，不跟你讲那么多，等到你智慧真正达到这个标准了，跟你讲真实说话。开权显实，讲俾你听，大家众生一切众生皆当成佛，所以《法花经》系劝一切众生成佛，而且为一切众生上中下三根都受记成佛，连一禅提都可以成佛，本来一禅提大家认为系冇可能成佛嘅，结果一禅提都能够成佛，连提婆达多都可以成佛，《法花经》为提婆达多都受记，所以这个古德讲开智慧的楞严成佛的法花，法花教人成佛，到涅槃呢是佛最后一日一夜讲出来的《涅槃经》，等于是佛的遗言遗嘱遗嘱遗言，将仲未道的众生最后再道晒了，咁就入涅槃，所以四十九年讲经说法啦，分为呢五时，呢、这个五时说法，从呢度睇出啦，呢、这个释迦牟尼佛的善巧智慧，随顺一切众生的根性讲相应的法门，咁呢个我哋都可以学习啦，依家我哋想要请转法轮，最紧要嘅系咩啊？要培养弘法人才佛菩萨要我哋去培养如果唔培养，将来就冇收成。
啊，佛法要一代传一代传落去。啊，咁我哋要培养弘法嘅人才，啊，可以用佛嘅呢个五时说法啦。当时五时啊，前后用咗五十年啦，大数五十年，啊，实际四十九年。啊，咁我哋咧，如果系用十年嘅时间嚟培养人才，啊，我哋等于话用五时说法嘅五分之一呢，这个时间。啊，首先要扎根。你阿含系讲小乘啊，大乘系建立喺小乘嘅基础上，冇小乘就不能成就大乘。啊，咁佛法传到中国，喺唐朝嘅时候，小乘仲有人学。啊，小乘嘅经典啊，其实翻译得好丰富。啊，四阿含啊，好完整。咁喺唐朝嘅时候咧，有两个小乘嘅宗派，啊，一个系成实宗，一个巨俱舍宗。啊，但系后人好少人知道，冇人学啦。啊，咁点解大家唔学小乘，竟然喺大乘有成就咧？因为呢个中国啊，文化好有特色。佢有儒有道两家，中国古人读书人都系学儒学道啊，呢个儒道就系非常好嘅基础啊，佢可以等同于小乘嘅作用啊，所以你将儒道嘅根基打好啦，你学大乘可以直入，唔需要再嚟学小乘。啊，所以古人佢喺儒道上面嘅根基啊，扎得稳，一学大乘就可以直接契入。啊，咁依家佛法好衰咯，啊衰弱，点解咧？冇人成就啦，好少人成就。明心见性嘅人，你搵过嚟俾我睇下，啊一个都搵唔到啊，啊！净土法门里面话念佛往生嘅仲有啊，一万个里面可以揾出三五个啊，呢个都系好难得噶啦啊！其他法门想话揾一个开悟嘅，揾个正果嘅啊，教下里面大开圆解嘅啊，禅宗里面大彻大悟嘅，密宗里面三密相应嘅，揾唔到，好难，佛法好衰弱。唔好睇话依家好似啊，哎呀，你经书咁多，随便攞啊，法宝咁容易请啊，上到网随时可以听经啊，嗰啲都系表象啊。成就嘅人少就系衰弱啊。原因喺边度啊？啊，冇根基啊。啊，小乘又唔学啦，啊，儒家道家又唔学啦。直接就话我嚟读花严经啊，我嚟读法华经，读波耶经，读楞严经啊，读唔明啊，冇办法契入啊，啊，所以冇基础唔得啊，好似建楼一样，起码你要有地基，一层一层向上建啊嘛，啊，我依家咧直接话我要第四层。下面地基又不要，一层两层三层都不要，直接是空中楼阁，不得的。现在我们学佛人就很多是犯这个毛病。一学佛就搞大乘经典，法花花严仲不是一门深入，样样都搞，样样都读，样样通，样样松，一样都搞不明。所以呢冇成就。所以我哋真正想要培养人才。啊，点样培养啊？先要扎根。啊，呢个喺依家普通佛学院唔系好讲求。啊，佛学院都系讲咩呢？佛学常识多。啊，同你讲好多好多名词俗语。啊，好多大经大论。
甚至佛教历史历史研究好丰富。但是呢真正好难培养出一个两个祖师级人马。好似近代嘅帝闲老法师、谭虚老法师，依家都揾唔出咁揾唔出几个可以佢同佢哋相比拟。原因喺边度啊？就系冇扎根嘅教育。所以我哋一定要重视扎根。咁我哋自己修学亦都要一样，要扎根，尤其是年轻人。起码要扎好三个根。儒家嘅根，我哋采用《弟子规》，大家要翻去好好读啊。道家嘅经个根啊，系《太上感应篇》，讲因果。《弟子规》讲你点样做人，《太上感应篇》教你点样全心。佛家嘅经个根本啊，是十善业道经。十善都做不到的，学佛呢是不可能有成就。我们这个无量寿经也都特别提出十善业道，而且是多处提出。你看无量寿经第八品就讲话善护三业，身口意三业，就讲 十善业道。身不做杀道人，口不做恶口耳语两舌妄语，意不起贪嗔痴，身口意三业要清净。后面第二十五品又讲到一不杀生，二不偷盗，三不淫欲等等十善业道。这个是佛家的根。你没有这个根，你学什么都学不成。想往生净土都往生不到。所以这个我们要俾心机去学。怎样学啊？这个不是说去好像学经典咁学的。十善业道很简单，十条。弟子规三字一句很简单的，要将它背下来。113句，每一句对我们心有没有做到，口有没有做到。太上感应篇大概190条都要对照。最好是每日读一次。弟子规读下来5分钟10分钟读完。太上感应篇15分钟读完。十善业道呢你不用读得多了，就用无量寿经的第25品。大家可以打开个经本。86页。倒数第二行。要当作善，所谓一不杀生，二不偷盗，三不淫欲，四不妄言，五不耳语，六不恶口，七不两舌，八不贪，九不嗔，十不痴。你做到呢十条，如是昼夜思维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种种功德种种庄严，自心皈依顶礼供养。这个是信愿求生。咁你是人临终先不惊不报啊，心不颠倒，即得往生彼佛国土啊！你睇呢个条件写得好清楚啊！你一定要做个善人啊！要当作善啊，然后你信愿求生净土，你先可以往生得到啊！你只有后边我想去往生，但系我冇十善，咁你就往生唔到啊！讲到实话，你都唔系真系想去，系叫做得把口。点解呢？极乐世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唔单止善人啊，上善嘅人啊，善到系上等嘅人啊，中等都唔够资格啊，上等啊，十善要做到啊，好够啊，然后你信愿求生，你先系真。
你既然想去往生去极乐世界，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咁你唔修善点可能呢？咁咪事与愿违咯。所以呢个根一定要扎好。扎好呢个根啦，然后先入大乘。大乘我哋唔需要学好多经。因为佛当年讲经都系对不同嘅人讲。叫应病与药，应病与药。个经典好似药方一样。开呢个药方睇你得咩病。你得嘅病唔同，开个药都唔同。经就好似药一样，发药。咁当时佛嘅弟子不同嘅人请教佛。每个人嘅病唔同，你同佢系咪生嘅 一种病呢，你又唔知道。咁你咩药方都要试下，咁最后可能仲麻烦过唔试。咩药都食啊，就不如唔食药啦。所以药一定要用一味就得啦。对症下药，咁你就成就。所以学经要一门深入，要选你最适合嘅经。咁你话我唔知道要选乜嘢经喎，三藏十二部咁多经典，我选边部啊？佛都为你想好啦。释迦牟尼佛同我哋讲话，末法时期啊，要依靠净土得道。要靠净土法门。净土嘅经典好少。八乘八这个大乘八大宗啊，最少经典嘅就是净土宗。唔止有五经一律。我哋而家学嘅无量寿经系净土第一经。阿弥陀经是第二部，观无量寿经是第三部，花严经普贤行愿品第四部，还有楞严经里面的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第五部，再加个往生论，五经一论，好少，任拣一部就得。咁拣边部好啊？当然是第一部好啦。净土大经啊，无量寿经啊，我哋就学呢一部经啊，所以我依家就系专学呢部经，其他经都放啊，一门深入，长时分修啊，用十年嘅时间专修，你一定能够有成就啊。净土嘅成就就系你有把握往生极乐世界啦，这个就是成就。因为你能够往生极乐世界啊，就一定能够成佛啦嘛。等于攞咗成佛保证书啊，这个就是大成就咯。所以这个法门真系最简便，最快捷。用这个方法嚟培养弘法人才，就最可靠。佢能够喺一部经里面下功夫，呢部经学通啦。一经通就一切经通，点解呢个通啊？通到自性明心见性啊！所以乜嘢经攞嚟你都可以讲啊，通晒，然后你去讲经说法啦，你先能够真正度化众生啦。就喺呢度讲嘅啊，常以法音啊，各诸世间。你开悟啦，你成就啦，自然有人嚟请你转法轮，人唔嚟请啊，天人嚟请啊，佛当时就系啊，人唔请，天人嚟请，佢嚟转法轮，嗰个转系咩咧？将佛嘅知见能够分享俾众生，使到众生能够悟入佛之之见，唔系开悟嘅悟入，亦即系转凡夫心为佛心，这个转咁呢个转一般嚟讲要三个层次，首先要转咩咧？
转恶为善。我哋本来系恶嘅，咩恶啊？有杀盗淫，有贪嗔痴，啊呢啲就恶啊！要转，用十善业道嚟转。啊，转恶为善之后啦，就要破迷开悟。啊，转恶为善就系将根基打好。啊，然后你破迷开悟，用大乘经，啊，用无量寿经可以转。任何一部经，大乘经可以帮你转。你只要坚持一门深入，啊，长时分修。咁你转迷为悟啦，开悟，最后转凡为圣，圣就系佛啦，帮你成佛。成佛之后当然要说法，所以说法就系常以法音各诸世间，呢个亦都系上报佛恩啊。下报啊，众生恩啊，冇佛嘅教导，冇众生嘅护持，我点可能成佛呢？你成咗佛，一定要讲经说法啦，报效众生啊！啊，而佛嘅说法唔系得用口嚟讲，用语言嚟表达啊，佢嘅一举一动啊，一个神态。一个动作都是讲经说法，都是觉悟世间人所谓陈杀陈说察说戚言说无间说说时说默时说讲话嗰时是讲，唔讲话嗰时亦是讲对有情说法，对无情亦说法或者现有情身说法，或者现无情身说法。无情身是山河大地所以你睇下喺禅宗公案里面有啲祖师大德听到落水嘅声音流水嘅声音开悟听到落花，睇到落花开悟种种嘅呢啲现象都系诸佛嘅示现啦，帮我哋觉悟啦。所以唔一定话一定现呢个身相出嚟讲经说法先叫做讲法啦。所以呢个法音流转系遍一切处就好似极乐世界一样，极乐世界六尘说法落花天降万陀罗花，系咪讲法啦？系讲法啦。风吹嗰个树声，亦系讲法啦。七宝池中个流水嘅声音，亦系讲法啦。连嗰啲雀仔喺度叫，都系讲法啦，都系阿弥陀佛欲令法音流布变化所作。嗰啲咪都系佛嘅示现所以释迦牟尼佛喺我哋呢个世界示现嘅，系以佢嘅身做一个人身，住世八十周年七十九年八十岁啦，我哋虚岁讲八十岁嚟同我哋讲经四十九年说法三百余会。呢啲都系演说法音，各诸世间呢个世间包括三界嘅众生有欲界、有色界、有无色界咁世尊接受菩萨天人嘅请求，要讲经啦，要转法轮啦，讲嘅法门有大乘有小乘有权法有实法有偏有缘，种种嘅法
啊，都是叫做转法律。啊，点解讲咁多法啦？因为众生根性唔同，啊，要契机，啊，众生嘅根性成熟啦，就讲大乘法；真根性未成熟啊，先讲小乘法，慢慢啊，帮佢提升。啊，到最后咧，佢提升咗啦，就开始咧学识小乘，啊，你回小向大，啊。所谓啊，谈偏斥小，赞大包圆啊。呢、这个学斥嗰个偏嘅越小嘅呢个教啊，赞大嘅教大乘法啊，圆教法啊，开权显实啊，啊，帮助所有嘅呢啲声闻缘觉弟子都入大乘啊，行菩萨道，圆成佛道。咁《法华经》同《华严经》一样，都系叫圆教啊，就帮助我哋啊圆成佛道啊，成佛嘅教。咁净土宗咧，亦都系圆教，亦都系帮助我哋一生成佛嘅法门啊。所以牛益大师赞叹净土啊，话系花严奥藏啊，法花避垂。花严经的奥秘的密藏啊，这个法华经的秘密精髓在晒净土里面啊，在晒这个无量寿经里面。所以释迦牟尼佛呢讲法啊，令一切世间人都觉悟。下面呢我哋再睇别相，就係头先讲嘅总相啊，啊千人归仰请转法轮啊，常以法音各诸世间。咁分别嚟讲呢，呢度同我哋讲嘅啊，破烦恼城坏诸欲浅，洗着垢污显明清白。呢句是讲破迷开悟啦，烦恼好似一个城一样啊，好坚固啊，呢个城系比喻，坚不可摧啊，非常坚固。呢个系讲我哋嘅烦恼习气好重啊，系无始劫来啊养成嘅啊，要去啊攻破佢系相当不容易嘅事情。啊！但是佛菩萨为我们示现啦，可以攻破烦恼，啊，断除习气。咁啊，烦恼咧分十个烦恼，啊，所谓见思烦恼啊，有十种。啊，思烦恼是贪嗔痴慢疑。啊，嗰个见咧。见烦恼呢是身见、边见、邪见、见取见、戒取见。啊、五种五大类。贪嗔痴慢疑我们比较熟悉了。啊、因为为什么呢，经常起来嘛、啊。所以就很熟悉。啊、贪就贪爱。啊、嗔就嗔为发脾气啊发嬲啊。啊有情绪啊。这些是贪嗔的嗔。痴是愚痴，不信因果，不明事理，糊里糊涂啊！不信圣教，慢是傲慢啊，疑是怀疑啊，尤其是怀疑因果，怀疑圣人啊，包括对自己屋企人，咩人都怀疑，都是叫做怀疑的烦恼啊。咁见惑咧，我哋讲得少啲。所谓身见，第一是身见，我们的身体。我们凡夫有一种错误的见解，就是以为这个身体是我。这个是错误见解，身体不是我。
充其量可以叫做我嘅，身体我嘅，唔系我，我嘅身体，好似件衫一样，系我嘅衫，系我嘅，唔系我。如果你当作我咁就弊啦，好似你当件衫系我，哎呀，件衫破咗啦，你就好伤心，好痛苦。咁凡夫都认为呢个身体系我啊，所以佢有生老病死嗰阵啊，就为佢好烦恼。唔知道啊，其实呢个身体啊，舍去咗之后啊，仲可以换一个身体。如果你冇呢啲烦恼，你换个仲好嘅身体。人嘅身体放下，你可以去天上换一个身体。如果喺极乐世界咧，系换咗金刚不坏身啊。阿惟越智菩萨嘅身啊，三十以上八十种好啊，同佛嘅身体冇两样啊。所以呢个身见要放下。呢个臭皮囊啊，冇咩可爱。呢件衫又唔系好靓，系嘛？要着得着靓啲嘅衫，将呢个身见放下。所以有好多人咧对呢个身体非常执着啊。保养佢日日谂住我点样咧食多啲营养点样去补佢点样爱护佢做种种嘅呢啲调养健身，当然适当嘅健康嘅活动可以做但系过分啦就唔啱，过分你加重身健净系要你放下，你仲要加重佢。咁你嘅烦恼点样去除？第二个系边见，边见系两边系对立譬如讲有是有非，有善有恶有啱有唔啱种种嘅对立，呢、这个见解系边见快讲俾佢哋听，宇宙人生、宇宙众生是一体不二的，结果你一分为二而在这个一分为二之后呢还要对立本来人我一体，结果我和人要对立然后呢要和人开始就要争这个利益损人利己这个就是由于边见造成邪见呢是前面讲的所有的这些贪嗔痴慢疑种种的这些恶见都叫邪见还有见取见戒取见这个归纳起身就是见取是从果上的见解是错误，戒取是因上的错误见解即是你错认了因果唔知道咩因会有咩果，或者咩果系由于咩因引起譬如讲当时印度人佢哋修苦行佢认为今生越苦将来就越快乐，这个就是因果搞错了。所以好多人呢就学嗰啲牛食草因为佢哋喺禅定里面见到啲牛有一隻牛食咗草，佢第二世佢做咗人升咗天，哇先说明呢牛食草係好喎，咁佢又跟住食草搞错咗因果佢升天呀唔係因为佢食草升天係佢能够修十善、修五戒、修无量心、四无量心所以佢唔懂得因果，佢就乱嚟佢係睇到啦，但係呢睇咗之后呢佢自己生起一种知见就叫做错误见解。咁呢个贪嗔痴慢疑五种思维同埋身见、边见、邪见、见取、戒取五种见惑，叫做见思惑十种烦恼都要断除将呢种烦恼断除啦，你先能够出三界证阿罗汉果。但证得阿罗汉果仲唔得上面仲有菩萨
仲有佛啦，要继续提升啊！啊，所以天台宗佢讲得就更加圆满啦。佢讲话有见思烦恼，有尘沙烦恼，有无明烦恼，三种烦恼啊，就概括晒啦。啊，见思烦恼就头先我哋讲咗嘅，啊，见惑思惑。尘沙烦恼呢，是你断咗见思烦恼，你要度众生嘅时候，你会遇到种种嘅呢啲啊所谓不如意啊，呢、这个叫尘沙太多啊，你智慧唔够，度众生唔圆满啊，你菩萨都会生烦恼啊，所以呢呢、这个系从分别心中生出嚟。啊，好似呢、这个啊，当时啊，有一位阿罗汉啊，呢位阿罗汉咧，佢嘅正得阿罗汉断咗见思烦恼啦嘛，啊，佢就嚟向佛啦，即系学习咧大乘法，想要发心啊，学大乘啊，学菩萨啊，行菩萨道。啊，咁佢啱啱发咗大乘心啦，天人有一个天人啊，佢就嚟考验佢，啊，睇下你发嘅心系真。于是咧，佢就变成一个年青人喺路边啊，痛哭流涕。呢、这个阿罗汉就嚟到，见到佢喺度哭得啊，痛哭啊，好伤心。啊，佢啱啱发咗慈悲心啊，要行菩萨道啊嘛，就问佢啦。话你点解要喺度喊啊？佢话：哎呀，我个娘亲啊，得咗重病啊，啊药都揾齐啦，就系、是、差一个药引，药引啊揾唔到啊，咩药引啊？一个药引啊揾唔到噶，啊咩药引啊？要阿罗汉嘅眼睛啊，作为药引啊，点边度去揾阿罗汉啊？啊揾到佢都未必俾我。诶、哎，这个时候个阿罗汉喂，我已经是阿罗汉啦，我可以俾呢个眼睛俾你啊，因为阿罗汉已经冇生见啊，所以眼睛都可以俾你。于是佢即刻挖咗个左眼俾佢啊，结果咧嗰、那个人就哎呀，你是阿罗汉啊，哎呀，你点解冇听我讲完说话？我要嘅系右眼，你点解挖左眼俾我啊？啊，挖得太快了，哎，冇办法啦。咁啊，挖埋右眼俾你啦！啊，结果咧，嗰个人攞咗个右眼之后，闻咗下，咁腥嘅，唔似阿罗汉眼睛喎，我劈咗喺地下，攞脚踩咗佢，咁啊走啦！啊，呢个时候阿罗汉就退心啦！啊，行菩萨道真系太难啦，退心。呢个就尘沙烦恼啊！啊。佢虽然自己冇见思烦恼啦，但系道起众生嚟啊，佢就有呢啲烦恼，唔容易啊！啊，你要去度众生啊，啊，确实，唔系容易度嘅，啊，要经受考验。啊，点解佢会退心啊？仲系因为啊，对宇宙人心真相未彻底看破嘛？啊！好似《波野经》里面讲啊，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你当呢个眼前境界是真噶啦，你将佢当真啦，你就会有烦恼。嗱，你唔帮唔，你唔将佢当真，你就知佢是假嘅。有呢种波野智慧，你唔会生烦恼。啊，所谓啊，大造梦中佛事啊，建立水月道场，度众生啊，不着度众生嘅相，咁你先能够啊放下啊呢啲烦恼啊，所以有尘沙烦恼啊。好啦，菩萨断咗尘沙，仲有无明，仲有起心动念啊，都系烦恼啊，要将无明断尽啦。先能够完成佛道啊，所以啊，破烦恼成啊，系将三种烦恼通通破除
这个就叫做破法老成。坏诸欲钱，欲钱，这个钱是亦是比喻一个好深的护城河那个烦恼是城啊，外面有一条城护城河添，你要突破它好难。这个护城河是什么啊？你的欲望爱欲之心非常难超越。在古德的注解里面讲日本有个道隐法师他的真解里面讲话，爱欲是诸苦之本。这个跟我们今天早上读的三时系念法本里面讲的一样。诸苦皆由贪欲起。这个贪欲就是这里讲爱欲，是一切苦的根本。而爱欲当中呢，最难放下的就是情欲，男女之欲，这个就是生死轮回的根本，不放下就出不到三界，甚至往生极乐世界都成问题。所以古德有讲话世界世界上好在只有爱欲呢一样嘢最麻烦。如果仲有一样同爱欲一样咁大嘅呢个影响力嘅咁可能众生就永远都成唔到佛道。因为呢个影响真係非常严重对于众生发身为命嘅伤害。所以一定要去放下。怎样去放下？多听经，多闻法，用智慧之宝剑斩断我们的爱欲情思。所以文殊菩萨手上有时拿着把宝剑，文殊代表什么？智慧以智慧宝剑斩断情思这个爱欲非常难断一定要深入经教用这个智慧才能够转。咁我哋平时仲要多念阿弥陀佛加上可以念观世音菩萨。如果这个烦恼特别重嘅好似印祖当时佢鼓励大家念一万阿弥陀佛就念五千观世音菩萨一日里面的功课专门呢靠念观世音菩萨帮我们解脱这些烦恼在佛法经普门品里面就讲到若有众生多于淫欲常念南无观世音菩萨就能够离欲所以怎样能够坏诸欲浅你要常念阿弥陀佛常念观世音菩萨凭佛力加持帮你断但是自己亦都要深入经教深入经教你先肯去断你不肯断佛菩萨都帮不到你下面讲的洗着垢污显明清白这个垢污是什么就是我们种种的烦恼前面讲的烦恼欲望这些都是垢污污染垢污就是烦恼的代名词我们要将它洗清我哋自性本自清净，只要证得自性啦，你就成佛啦。而众生本来系佛啦，
啊，因为一念迷惘啊，就有种种烦恼随之而生起。啊，依家我哋咧要将呢啲烦恼去除。啊，就头先我哋讲嘅，想使我自性嘅宝镜重放光芒。啊，依家镜上面好多垢污啊！啊，洗都洗唔干净，仲要攞个嗰个刀仔嚟去将佢刮干净。啊，因为咩咧？积了太耐啦，啊，根深蒂固。啊，如果唔用啊，勇猛精进啊，去去除呢啲烦恼垢污啊，好啦，啊，我哋嘅佛性就冇办法显现。咁要去除垢污，一个要靠你嘅解门啊，解门呢、这个解啊，唔系话诶，我学好多好多嘅呢啲经典啊，有好多佛学嘅常识啊，呢、这个唔一定系解啊，反而咧好可能会成为你嘅解门嘅障碍，会塞住嘅解门。你解悟唔到啦，啊！所以《楞严经》上面讲，啊，知见立知即无明本，啊啊！我哋如果系啊，只系注着于喺嗰啲名词俗语上面，啊，唔单止冇去除我哋嘅知见，仲系增加我哋嘅知见，啊！呢啲知见都系妄念。知见再立知就是无明本。要知见离见施即涅槃真正。你要将你的那些见啊种种的妄念种种的思维全部放下。啊，所以学佛这件事真的不容易。它不同的世间法。啊，世间法嘛你可以用思维。啊，可以用知见。啊，你的逻辑推理。啊，然后啊，产生你嘅结论喺佛法里边讲呢啲叫做知见啊立知啊，事无明本啊。啊，讲得白一啲就系你学得越多啊，障碍越多，所知障啊，唔学又唔得啊，唔学你根本唔知啊，冇得入啊。啊，所以点样去学咧？啊，这个好紧要嘅就系、是。我哋要懂得方法啊！世间搞学术研究嗰啲人啊，攞呢啲方法嚟搞佛学研究，搞到最后你可以成为一个佛学家啊，你可以成为一个佛教大词典啊，乜嘢都知道，但系咧破烦恼成坏诸欲千，你冇办法达到啊！你冇办法显明清白，显出你嘅自性，你做唔到。啊，所以呢个解啊，系要无相之解啊，你唔能够着相啊，学佛经唔着文字相，听经唔着言说相啊，我理解唔着心缘相，心缘系你嘅思考，你嘅念头，我唔起心唔动念。啊，所以大家听经要识得听，啊，识听嘅你好容易开悟，啊，听一座两座你就开悟，唔识听嘅听一辈子都未必开到悟，啊，而且垢污可能越嚟越多，啊，咁点先叫识听？就系马明菩萨喺《大乘起信论》里边讲嘅，不着言说相。不着文字上，不着心缘上，啊，所以你啲名词俗语，你唔好去执着佢，啊，我喺呢度讲嘅，尽量都系用最浅白嘅语言讲，啊，尽量系使大家都听得明，啊，逼不得已要讲一句名词俗语，一定会解释得好清楚俾大家听，啊，你哋唔好太过追求名词俗语，啊，我哋喺度唔系培养佛学家。啊，我哋系培养佛啊，
佛系咩啊？你放下，唔好去谂。听经嗰时候，你就聚精会神听，全神贯注听，听得明就明，听唔明唔好去谂。呢个系识听啊！我呢度个声音传出嚟到你个耳根啊，你就直接入心就得啦。根本唔需要经过你个思考，你个大脑喺度氹氹转思考一大轮，再入到个心。入到个心嘅唔系嗰个真正嘅佛法啦，已经系你思考出嚟嘅嗰啲你自己嘅知见，就叫做知见立知是无明本啦。啊，你变成无明啦，啊，变成你个邪知邪见啦。啊，所以识听经嘅人啦，就系聚精会神。好似入定咁样去听，啊，又唔中眼瞓，又唔打妄想，亦唔需要思维，啊，就系听而无听，无听而听，啊，到最后啊，突然间你就可能开悟，啊，亦都唔好谂下我几时开悟，你有呢个念头，永远开唔到悟，啊，由得佢自然咁样去接受，啊。在这里坐一个半钟头就好像念你的定位啊收我的禅定啊听经又开智慧。你的定越深你的开的智慧就越高。啊不是说你想出来的你思考出来的。不是啊所以我们开经偈里面每次都要去读的啊愿解如来真实义。啊什么是如来真实义啊如来真实义是没有意思的什么意思都没有叫做如来真实义。啊如果你说在经里面有这个意思那个意思啊好像很多这些知见出来了全部是错解如来真实义。啊如来是心中无本来无一物空空如也嘛这样讲出来的。你亦都是将那个心空晒来接受那你就得到如来真实义。啊你仲要谂呢样谂嗰样，起一个知见，存喺个心里边，啊，咁就永远得唔到如来真实。啊，所以将我哋呢啲知见、呢啲旧污全部去除，啊，一定要啊喺解门上要入手，啊，多听经、多闻法，但系咧唔着相、唔着文字上，啊，唔着心缘上，啊。亦仲要喺你个行门上落手，行门系咩咧？改过自身啊！你有错就要改啊！我哋每个礼拜喺度讲经啊，希望系咩咧？使到大家知道自己有咩错误。你能够知道有错误，呢个开悟啊！啊，你哦，知道啦，开悟啦，原来我错啦。然后咩咧？修行啊，悟后起修啊，修咩啊？将那个错误修正过嚟，就叫修行啊。咁先叫做破烦恼成啊。如果唔系你有错误，你唔肯改，破唔到啊。我识得一位老修啊，佢系以前啊，系去嗰、那个缅甸啊、泰国啊，去修嗰啲禅宗、禅修。啊，练个定功练得唔错，啊，呢个心亦都好清净，但系佢知道自己烦恼冇破除，啊，等你一唔练啦，个心一开始起伏嘅时候啦，烦恼就好容易出嚟，啊，贪嗔痴啲烦恼会出嚟，啊，咁点解会咁啊？因为佢烦恼冇转，你要转烦恼，一定要改过自身。啊！你知道自己有咩错，你要不过改正过嚟啦，咁你个烦恼就存咗。你唔肯去改，啊，纵容自己去犯错误，啊，自欺欺人啦，呢个就唔系真修行，啊，咁就冇办法洗你嘅旧污啊！啊，所以修行啊，一定系真刀真枪，对自己嗰啲心重烦恼习气，一定要痛下决心嚟改。啊，好似我之前识得一个年轻人啊，亦都唔算年轻，依家都中年人。佢话佢年轻嘅时候做咗好多淫业，啊，淫欲心好强，
啊，结果学咗佛之后，自己知道自己错啦，啊，改好难改。结果佢啊，发毒誓喺佛菩萨面前，啊，赐血嚟写呢个发誓嘅书，啊，一定要痛下决心，将呢啲淫欲嘅烦恼断下、断落、啊、断除佢。啊，咁佢依家出咗家，啊，都唔错，啊，真正将呢个能够放得下，啊，所以呢个就系真干啦。啊，洗作垢污啊，可能嗰个垢污系多生多劫啊，啊，洗佢唔容易啊，你唔通下决心，你洗唔干净啊。所以啊，古诗有讲啊，啊，不经一番寒彻骨，焉得梅花扑扑鼻香啊。梅花系香雪啊，冬天嗰时候花香传来，好好闻。经过一番寒彻骨啊，你要经历一番啦啊，呢种苦痛啊，改过自身，你先能够将垢污洗清楚、洗干净，你嘅清白先能够显出来。所谓明心见性啊，将你嘅自性宝镜啊光明重现啊。好，咁我哋。今日呢时间到啦，我就先讲到呢度。多谢大家。